前所未有的动力，崭新的 Petronas Premax 95富含 Pro Drive。打轮了，Lexus US 200顶级版售价还不到300,000令吉，但是售价超过300,000令吉的 BMW X2 竟然没有这个功能。BMW， 你看到了吗？SUV 或者是 crossover 已经是一个无可抵挡的潮流，而这个 Lexus US 就是在这个潮流下诞生的产物。在原厂的定位中，它是为了取代之前的 CT200H。另外呢，官方给予的资料，它的同级对手是这个 Mercedes 的 GLA、沃尔沃的 XC40 以及 BMW 的 X1。但是因为 US crossover 的关系，所以实际上它真正的对手应该像是奥迪的 Q2。BMW 的 X2 还有这个 Mercedes 的 GLA 等等车款，今天我们就会和大家介绍一下这台 Lexus US 有什么能力能够挑战这一些德系的对手。自从去年陆续在全球市场上市之后， Lexus US 在北美、日本、中国还有欧洲市场写下相当亮眼的销售成绩。这主要的原因就是它的外形非常的帅气。作为 Lexus 家族里面最为年轻的车款，它延续了很多 Lexus 的家族设计，例如这个 Nike 的日行灯、 Sprinter Grille 水箱护罩。另外呢，它的头灯组设计相当的别致，它的三个 LED 灯组是以三角形的方式来排列，它支援了远近光灯自动调整，但是它的远近光灯自动调整呢，是通过遮蔽一些灯泡来达到的，所以这一个头灯组的科技非常的高。得益于 TNGA GAC 平台的因素，所以 Lexus UX 虽然是一台 crossover 车型，但是它的车身非常的低矮，重心非常低，看起来和一般的 hatchback 没有什么差别。另外呢，为了空气力学的关系，所以原厂在车身的设计上面做出了很多相应的设计，例如它的左右后视镜，例如这个 3D 化的尾灯，都有相应的这个扰流设计，让这辆车提供更出色的下压力，来提升它在高速行驶时候的稳定性。除此之外，为了空气力学，原厂甚至还在底盘做出了平整化的设计，让这台车拥有非常低的风阻。更低的风阻意味着它的加速表现还有它的油耗表现都非常的出色。这个 3D 的尾灯呢，除了我们刚才说到的空气力学之外，它在点亮之后辨识度也非常高，所以你从远处一望，你就会知道这一台就是 Lexus US 了。而且 Lexus US 采用了这一个连贯式的尾灯设计，这是在之前的 Lexus 车款前所未见的。在这之前，我觉得我国市场最好看的这一个 crossover 车型是 BMW X2。那么现在呢，我会跟你说，我觉得最美的就是这个 US 200。Lexus US 200的尾箱支援了电动开启，还有脚踢式感应。在尾箱打开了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尾箱容积其实是非常的紧凑的。根据官方的资料，它只有271公升，而且它的这个门槛非常的高，所以你要放置大型的物品呢，其实会有点辛苦，所以这台车注定不是一台合格的家庭车。引擎是这一次 US 200的最大重点之一，它采用的是 2.0 公升的 Dynamic Fox Engine 自然进气版本。至于为什么没有引进在国外备受好评的混合动力版本呢？我相信这是因为我国政府对于混合动力车款的政策并不是那么友善，所以原厂商才选择不导入这一具引擎。但是这一具引擎还是相当的不错，它的最大马力表现达到了 171PS， 峰值扭力205牛顿米，它的马力甚至比起一些品牌的 2.0 涡轮增压还要高出不少。至于它的变速箱则是搭载的这一个 Direct Shift CVT。 Direct Shift CVT 有什么特别？就是它拥有起步齿轮，所以它可以在起步的时候提供更好的起步表现。也因此，虽然它只是采用自然进气引擎，但是 US 200的0到100加速只需要9.2秒就可以完成，
另外这一具变速箱还可以模拟十个档位，而且它的模拟相当的逼真，开起来的感觉相当不错。从侧边看去，我们可以看到引擎的摆放位置是向内倾斜一点，这样的设计是为了让重心更往中间靠拢一些。这样的设计呢，其实在之前 B&W 的后驱车款也出现过，两者采用同样的设计，是不是因为 B&W 之前和 Toyota 合作过呢？我相信这是有可能的，但是我们不能否认这样的设计绝对会提升这个车辆的操控表现。Lexus US 的内装，你千万不要因为它是一个入门车款，所以你就认为它的内装质感一定很差。如果你拿来和同级的车款相比，它就是超越同级车款的存在，它依旧保留了 Lexus 车款一直以来的高水准、高表现。在这个座椅呢，你可以看到它采用了一个很独特的蓝色的皮革，这个颜色呢是首次出现在 Lexus 的内装上。另外，中控台的这一个皮革呢，它采用的是一个叫 Washi 的纹路，也就是和纸，摸起来的感觉相当的棒。而它的整个中控台，大部分你摸得到的地方都是软质塑胶，只有像是这样手套箱啊，还有这个边框等等，采用的是硬质的塑胶，所以它整体的质感只可以用一个棒字来形容。另外一点我比较惊叹的地方就是，它居然支援了这个电动调整的方向盘。Lexus US 200顶级版售价还不到30万令吉，但是售价超过30万令吉的 BMW X2 竟然没有这个功能。BMW， 你看到了吗？其余的细节方面 ，US 200还是保留了 Lexus 家族一贯的优良血统，也就是这一个中央扶手。不管你是副驾驶座还是驾驶座，都可以打开这一个中央扶手。中央扶手里面还有两个 USB， 还有一个音源输出。除了这个内装的用料讲究之外，像是这些按键的细节，其实原厂也是相当的照顾。它的这个回馈感啊，这一个按下去的触感，其实都非常的棒。我个人觉得，其实相当少的厂商会在这些环节上面如此的用心。再往下看，我们可以看到它拥有这个冷气通风仪的功能，这在非常炎热的马来西亚是实用的配备。再继续往下看，我们可以看到旁边有一个12伏的电源供应，还有一个无线充电的基座。只要你的手机支援无线充电，只要把它放在这里，它就可以为你手机进行充电。TNGA 平台它其中一个好处就是它是为了驾驶者所开发的平台，所以呢，它的一切都是为驾驶者所着想。例如说中央这个 12.3 寸的这个触屏主机，它支援了 Apple CarPlay 等等，可是呢，它并不会因为它是独立式的设计，所以它就阻碍了你的视线，它和这个中控台是平行的。这一点比起很多采用独立式触屏主机的这个豪华品牌还要好很多。再来就是它的坐姿虽然偏矮，但是并不会让你的视线受到压迫。我这样看向前方，我的视野还是非常的宽敞。另外呢，像是这个 VSC 啦，还有这个驾驶模式切换的旋钮都在前方，所以意思就是当你在开车的时候，你想要切换驾驶模式，你的手往前就行了，非常的简易。这一点是很多平台暂时还做不到的，你不得不佩服这个 TNGA 平台就是那么的出色。TNGA 虽然好，但是它也并不是没有缺点。例如采用 TNGA 平台打造的车款，在空间表现上会比较紧凑一些。像是这个 UX 的后座，你开门你可以发现它的开门角度其实是非常的小，你坐上车上的话其实会有一点辛苦。这个后座的空间表现呢，我只能说 US 200是差强人意的，毕竟它只是一台轴距 2400mm 的车款，但是我们拿来和它的一两个竞争对手相比，在空间表现上 S1 因为是比较正统的 SUV 车型，所以它的头部空间表现会比起这一个 US 200更好一些。如果我们拿来和 X2 相比的话，它们的空间表现其实只是半斤八两，但是呢，以这个座椅的这个支撑表现来说， UX 会略微比 BMW X2 更好一些。再来一点就是它拥有这个中央的冷气出风口，另外在冷气出风口的下方有两个 2.1A 的 USB 插槽，这个是方便后座乘客为了你的移动设备而充电。在这里呢，我要说一个 Lexus US 的缺点，
就是虽然在前座呢，这个门板同样的是采用了软质塑胶，但是来到了后座，硬质的塑胶，所以在质感表现稍微打了一点折扣。在我国的 Lexus US 200呢，总共分成了三个等级，在这里我们会放出三个等级以及它的售价。其中呢，最特别的版本是 F-Sport 搭载了原厂称为 AVS 的可调式主动悬吊，这个悬吊呢可以根据驾驶者切换这个驾驶模式，它来变更这个悬吊的软硬程度，给到你更好的驾驶体验。而今天我们所试驾的这一个 Luxury 版本呢，没有 AVS， 但是它的基本架构和这个 F-Sport 版本是一样的，也就是它采用了这个 TNGA GSE 的平台，另外后悬吊为 Double Wishbone。所以我们可以从这里知道，这台 Lexus US 的操控表现应该会很出色。试驾方面呢，我们分成两个环节来说。第一个环节主要是说这个 TNGA 平台到底有多出色。其实 TNGA 平台的车款，其实在之前我们也试驾过了很多次，我对这个平台是真的是觉得很赞，因为它在这一个操控性表现确实让 Toyota 的车款或者是 Lexus 的车款有一个很大的提升，而这个平台在这个 Lexus US 上面也同样让我有 wow 的感觉。因为这个以前我对 Lexus 的印象其实就是很舒服很豪华的车，但是呢这一次很罕见的，我可以在 Lexus 上面感觉到一定程度的个性，而且这一个个性哦，会让 Lexus 更为适合年轻人。就像我们之前说到的嘛，这台车的主要对手可能像是 Mercedes 的 GLA、 BMW 的 X2 或者 Audi 的 Q2， 可是我觉得我们应该可以把另外一台车款拉进来当做它的对手，那一台车款就是 Mercedes-Benz 的 A-Class Hatchback。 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其实这台车开起来的感觉其实很像这一个掀背车，不像 crossover， 它的离地高度可能真的比一般的 hatchback 高一点点，但是开起来真的跟 hatchback 没有差别，所以它的操控表现方面呢，非常的灵活，非常的灵敏。首先第一点就是这个方向盘，这个方向盘的转向非常的灵敏，非常的直接，它基本上是做到了随传随到，就是说你一转方向盘，车辆就知道你要做出怎样的动作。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可贵的，尤其是在日系的车上面。因为这个 TNGA 平台主要就是为驾驶者所打造嘛，所以它有这样的表现，我觉得是我的菜。然后第二点就是这一个悬吊对于车辆的支撑其实做的是相当的好。因为一台车子你的悬吊做得太硬的话，弹跳会非常的明显，如果你做得太软，在你进弯的时候侧倾会非常的明显，而 Lexus US 200在这两者中间拿到了一个平衡，它在进弯的时候它的悬吊可以撑着车身，让这个车身不会有太明显的侧倾，让驾驶者也好乘客也好觉得这一台车是安全的。其实悬吊传递到车室内的路感表现其实还是比较明显的，但是并不会让你觉得不舒服，是在可以接受的范围内。我这么说吧，其实 Lexus US 呢开起来和 BMW X2 真的很像，尤其是那个动态表现真的非常的接近，但是呢 BMW X2 它做的太极端了，它就是那台车它用完全的运动化设定来打造，所以呢就算是那台车的操控表现很好，但是舒适性方面就会大打折扣。而 Lexus US 虽然像 X2， 但是它拿到了一个平衡点，就是它的操控表现不错，但是它的舒适性也存在。而我也相信这就是为什么 BMW X2 在全球都卖不好的原因，可是 Lexus US 一面世就成为了 Lexus 最重要的产品。去年 Lexus 在全球写下了76万台的历史新高销量，其中 UX 呢就占据了差不多 18%， 所以你就知道 Lexus UX 的产品力是多么的出色。如果我要在操控表现呢做一个排名，我会觉得在这个操控表现上面 Lexus UX 只是仅次于 BMW X2 的存在。如果以均衡性来说，我会更为喜欢 UX， 我觉得 UX 在均衡性的排名会是第一名。以往呢只有少数的车款让我开起来会觉得我会很顽皮，
现在呢，我觉得又多了一款，就是这个 Lexus UX。这个操控表现呢，可以说是非常的细腻，尤其是它的这个悬吊方面，你可以感觉到它的悬吊的行程其实是特别的紧凑。它紧凑到了，就是说它已经非常接近欧系车，反而不像以前的日本车，因为以前的日本车可能那一个阻尼调的比较软，所以你会觉得行程很长。但是这一个 Lexus US 的悬吊是以欧系车为一个基准，所以真的开起来，它不像日本车，它反而像是欧系车。这一点我要给 Lexus 的这个 PT 底盘和悬吊的调教部门一个赞。在说完了底盘以及悬吊之后，我们来说它的引擎。这个引擎就是我们耳闻已久的 Dynamic Fox Engine， 它采用的是 2.0 的版本。目前在马来西亚市场搭载 Dynamic Fox Engine 的车款只有两款，一款是 Lexus ES， 还有这个 Lexus UX。它的 2.0 版本最大马力表现为 171PS， 峰值扭力205牛顿米。这具引擎的马力表现相当的出色，它甚至高过了 BMW 318i 上面的 2.0 涡轮增压引擎。OK， 根据官方的数据，它的0到100加速为 9.2 秒。以一台自然进气引擎来说，这样的表现其实是相当的出色了。而确实，这一具引擎上面其实也包含了非常多 Lexus 还有 Toyota 的黑科技，例如说 VVTiE、VVTiW， 还有 V4S 双喷射系统。这个双喷射系统包含了多点喷射以及缸内直喷，所以它可以侦测到不同的情况下采用不同方式的喷射系统，可以让这个引擎达到一个更好的油耗以及更好的动力表现。另外呢，它的压缩比是 3.0:1， 热效率达到了 48%。这个热效率也是目前全球第二高的数据。那么第一高是谁呢？第一高其实还是 Dynamic Fox Engine， 只是它是混合动力的版本。我们先说这个引擎的动力表现。这个引擎其实我觉得，如果你只是要一个动力的表现，在这个 Normal 模式下面，它的动力表现已经是相当出色了。首先就是这个 Direct Shift CVT， 它的变速箱可以模拟十档，其中第一档是真实的档位，所以就是说这个 CVT 是有压的。它在第一档起步之后，它会迅速切换到 CVT， 然后 CVT 会模拟之后的九个档位，而它的模拟程度其实也相当的逼真，所以我开起来我真的会以为我在开一台时速自拍的车款。只是说在一些情况下，例如急加速，这个 CVT 的特性还是会展露无遗，这个是我觉得这个变速箱没有办法避免的地方。剩余的表现呢，如果说我今天在慢慢开的话，我建议大家使用 Eco 模式就好。这个慢慢开的情况可能是说你在市区驾驶，或者是你在塞车这样的情况下，这个 Eco 模式是最佳的选择，因为它的变速箱呢会变成就是很普通的 CVT， 它模拟档位的感觉不太明显，所以它是非常的柔顺的。因为你在赛车的时候，你开车时常会走走停停，这样的话如果有模拟档位的话，它会让你觉得会有着一个顿挫感的存在，所以呢 Eco 模式在这个情况下是最好的选择。如果说你今天你是在这一个高速公路行驶，那么你可以切换成这个 Normal 模式。当你在 Normal 模式的话，这一个时速自拍的模拟就会非常的明显，你可以感觉到就是它其实是有冲劲的，你可能轻点油门再放，你会觉得它会冲的感觉，顿挫感也相当的明显，所以它会让你觉得，这台车真的是时速的自拍变速箱。这样的动力表现，其实在公路，尤其是高速公路驾驶，已经是相当足够了，因为它在你要超车的时候，你做出一个深踩油门的动作，它就会有一个相应的退档动作，然后拉高引擎的转速，让车辆的扭矩可以爆发。所以呢，这台车在普通模式下面超车是毫无难度的。至于它的运动模式呢，运动模式会立马让这台车变得非常的激进，你可以很明显感觉到引擎的声量不一样了，然后油门的响应比起普通模式更灵敏很多。所以我觉得这个模式可能是在你可能周末你要去
热血一下，跑一跑山路等等的情况下使用这个运动模式。这个运动模式和我之前体验过很多自然进气车款的运动模式不一样，因为它真的可以让你感觉到它的运动模式和这个普通模式的动力差别达到了接近一个20%到30%，这个差距是很明显的，所以它会让你不知不觉的就一直在狂踩油门。我不知道收音收不收得到，你可以听到这引擎的声浪其实是很澎湃的。 OK，接下来就让我们试一下这个 Lexus UX 的这一个运动模式加上带齿轮的 Direct CVT 加速表现有多出色。 OK， 现在完全是静止的状况，我们来试试。 OK， 3 2 1，哦，打轮了因为刚才我已经发觉到前轮已经在打轮了，所以这一个自然进气引擎的爆发力其实还是有在的。你千万不要以为它只是一台自然进气引擎，你就觉得这台车没有力的啦。OK， 其实没有这回事。当然，我们必须承认一点，就是在它的同级对手都采用涡轮引擎的情况下，在那一个起步上，这一台引擎确实是处在劣势，而且差距会有一点大。但是我相信在 Highway 巡航那一个底气，这台车的表现还是足够的。那这台车我们其实也开了很久，我对于它的这一个引擎的表现我觉得还是满意的。它的引擎做到了可刚可柔，也就是说我今天要一个很舒适的驾驶它可以给到我，我今天要一个很狂暴的驾驶它也很可以给得到我。如果你喜欢这台车，你犹豫的只是自然进气引擎和涡轮引擎的差别，那么我建议你可以去展示厅试一试，你就会知道其实这台引擎还是应该还是可以符合你的这一个要求的。最起码对于我来说，我觉得我可以接受。接下来呢，我要说的就是这台车的安全性。TNGA 平台拥有这个超高刚性的材质，所以在撞击测试上面我们已经不需要担心它的安全性。接下来就是要看的就是它的先进主动安全配备。我必须说我内心的老实话，就是我觉得豪华品牌在马来西亚的诚意其实还是有一点欠缺，因为我们很多的豪华车款其实都看不到所谓的先进主动安全配备，尤其是像 ACC 啊等等，你要看到也是在非常贵的车型上面才看得到这样的配备。而这次 Lexus 呢，我觉得它的诚意真的是到了，因为它在这个全车系，也就是三个车型上，标配了这个 Lexus Safety System Plus。 这套系统包含了像是 ACC 主动式定速巡航， AEB 自动紧急刹车， PCS 前方撞击预警，然后有车道偏移警示、车道偏移辅助、车侧盲点侦测、倒车盲点侦测、远近光灯自动调节等等的先进主动安全配备。有两点特别要说的，就是它的这个车道偏移警示系统还有这个远近光灯自动调节系统。首先这个远近光灯自动调节，它并不是切换远近光灯，而是遮蔽部分的灯泡。这样的设计我们也可以在 Mercedes-Benz 上面的车款看到，可是在 Mercedes-Benz 的车款你要看到这样的功能，价格应该是接近30万或者是超过30万了，而这个 Lexus US 的起步价只是243,888令吉。再来一点就是它的这个车道偏移警示系统，你可以切换声响或者是震动，我个人是相当喜欢这个震动的感觉，就是说在你的车辆吃线的时候，它会通过震动方向盘让你知道你已经吃线了。我觉得比起声响好，因为声响有时候还觉得挺烦的。这一点我其实觉得 Lexus 这一次真的是要打市场，所以它才会给到那么多丰富的配备。确实你找一台20多万，大概是25万以内的豪华车款可以给到那么齐全安全配备的应该也不多了，以前可能还有这个沃尔沃的 V40， 但是现在是没有了。所以呢，这一次我觉得 Lexus US 上面的诚意非常的足，非常的好，这一点是我个人相当推荐 Lexus US 的其中一个原因。我在这里也呼吁各家厂商，如果可以的话，
尽量让你的品牌的车款拥有更多的安全配备，因为毕竟售价已经不便宜了嘛，所以安全配备多的话才撑得起你的这个身价。我的总结，我觉得 Lexus US 其实是一台非常出色的城市车，它有可以让你很写意在城市驾驶的车性，它也可以让你有一个很运动化的表现。只是我个人觉得这台引擎的表现虽然很出色，但是和它主要对手的涡轮引擎相比，它还是稍微吃亏了一点。所以我在这里建议 Lexus 可能可以考虑为这个 Lexus US 添加一个 2.0 涡轮的版本，毕竟 Lexus 本身也是有 2.0 的涡轮引擎，不用也是浪费嘛。所以这台车如果搭载了 2.0 的引擎过后，它的整体表现应该会更佳。如果以目前的 Lexus UX 来做一个评分，满分10分的话，我会给到它 7.8 分。我这样评分的原因是因为它的质感其实应该可以说是同级车款最佳的。再来就是它做到了一个就是相当均衡的表现，也就是说不管是在运动化或者是舒适性方面呢，它都可以给得到你。我觉得这个是相当难能可贵的地方，而这一个也是我推荐 Lexus US 其中一个原因。不知道你们对这台车有怎样的看法呢？欢迎你们在影片的下方留言和我们分享。以上就是我们对这个 Lexus US 200的试驾分享，谢谢各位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前所未有的动力，崭新的 Petronas Premax 95，富含 Pro Drive。